我在一个公众号看到你了。有点卡，你们觉得卡吗？直播不要整美女，你看我的黑眼圈。打个车，打个车，打个车。哦，手机有点发烫，完蛋了。嗯，等一下，手机发烫了，我的天哪！那就完了。等一下，手机发烫，那就完了。停运了，什么鬼啊？直接到这打个车吧。这是在哪？在大哥家呢。等一下，我先上去再说。哎呦，去哪个地方？去那个，解放西。解放西。啊。
穿成这样。走哪个路啊？走芙蓉路过。不要绕路，绕路的话太。啊。哦，可以。我去那个环新步行街了，就解放西了。哎，你要不？要不去文和友了，文和友离那个君悦都要多久啊？好像就在君悦旁边是吧？是吗，师傅？啊。文和友就在君悦，就在文和友旁边是吧？那在河边上呢，就在君悦，就在文和友那里，是的。那就去文和友了。哎呀，去文和友啊。哦，可以不啊？可以，那等下走河边的。走河边啊？对。很远不啊？就在解放西那一块了，那都有点。哎，可以给我开个灯吗？我在直播。谢谢。不要绕路哦。还不如坐地铁。不方便啊，直接打个车不多好啊。坐什么地铁的，那一天的。我不坐。真的是无语了。没对着他招手，对着他对别个招手，那我不得顶着呢，那我就招不得呢，也没招手，那招的是招手的，那不管，那肯定不得抓吧，是吧？我直接过来找你了。
个圈转晕了的。我上次那个司机带我绕路绕了好远。那怎么绕的呢？我去伯父啊，他就沿着江边走，好很远呢。伯父也是走河边，没错啦。走那条路不是更好不？芙蓉路堵车了。还好了。是一样的距离了，你想一下，你先往北或者先往西。我从家里到伯父20块，28块钱。他上次给我打了40多块钱，那贵了一倍了呗。不是，要根据这个时间段。嘉峪堵车是吧？那价格就不一样，你晚上的表也不一样。你10块的表就完全不一样，那价格就是要贵10几块，很正常，晓得吧？嘉峪，你走还不如坐高坐地铁了。确实了，晚上确实是贵一些了。像走芙蓉路的话，你堵在那里2分钟跳1块钱，你自己算，又贵这里好多，也就几块钱的差距了。
哦，今天周末，今天星期天，没有呀，没有。三帅，坐车有点晕车了，有点晕车。还要多久啊？就到了是吧？几分钟。啊，马上就到了。是的，是的。在路上，马上就到了。我跟玄宝打个电话。几楼啊？几楼？几楼？你还要去房？哎，我去房间啊。你出来啊，出来去吃饭啊。好的，你来接我了，你来接我，等下就到了。搿里百度了，也得过路，侬边上得过7块钱，搿里开往是打20块，8块钱，是没高。你得再搞个3分钟、10分钟就得。我的菜老板正给你赔5块钱，我那最后一票了，还是票打的高点。我真的是酸 Q 了。那我现在直接下去接你吧，我上来。你没化妆啊？我都直播了，你没化妆，你是个人吗你？你赶紧化一个妆，不然待会我跟你说，你那丑样子就会在我直播间。你没化妆的丑样子就会被我给拍下来，你赶紧的啊！谢谢贝尔慕尼黑的小风车。你还想要不要大哥给你刷钱？你要想要的话，你就给我化妆，不然的话，我跟你说，明天就把你的素颜照公布在那个新闻上面。
就看你怕不怕。你不挣钱了是吧？不想赚钱了。他没有这么有空吧？那就不知道了。知道了，我没有推特啊，我只有一个微博。马上就到了是吧？我看到了，就到了，就到了，到那个军院门口啊，军院的门口，门口那就还要绕路是吧？那你就是放对面让我下就可以了，可以吧？我那你下可以吧？那他在哪里啦？军院。嗯。军院还在坡街那里面吧？这坡子街里面啊？不是在这里啊？这里，那你等一下一过红绿灯，你自己走就交了可以吧？因为这里要右拐要掉好大的楼。哦，那算了算了算了，我等一下直播，等一下红绿灯我就下了。我知道好像是在里面是吧？嗯，对对。麻烦 ，thank you 了，我真的是 thank you 了，在那里面去了。哎，真的是网上打车贵耶，网上打车好贵啊。到这里都要二十多三十块，长沙这个点就黑了，对啊，可不是吗？这个点就黑，已经黑了，在哪里？你可以放到前面去吗？我不知道君悦在哪里，到前面去了，就是。对啊，我是湖南的。注意防盗。是在。在前面右拐那一个后门的，它正门在那边，后门在这里。啊，这是后门啊。也可以到酒店里面去，是一样的啦。那、啊、你在的正门是哪里？啊、正门我就给你带进去也可以。知道。哎呦，我都不知道啊。你就这个地方下还是？就在这里下，就在这里下。扫微信给你了。我还走后门，等一下，人家还以为我是干什么的，走个后门。那走后门也是个大的很呐、啊，美女。好了。可以，29。请携带好随身携带气象器，显示机舱。我真的是 thank you 了。现在可以把那个拉下来了吗？就在这里呢，在哪里啊？导个航，我真的是服了，我真的是服了他了，我真的是很真的会谢，哎，老子导航，
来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还有导航。穿的是这样子，哦，在这里哦，我看到了，我应不应该？我应该怎么过去啊？走错了。打扮多少有点少妇了。你在哪？我还在路上呢。200米都不到。卡吗？你们卡的话跟我说啊。哎呦，我真的是酸溃了，就在这里，他硬是把我放到前面去。卡了，卡的话你们忍一下呗。卡的话你们忍一下吧，好吧。我的电信，我家的宽带都不行了。卡的话忍一下吧。
十四出来了，我没有钱换啊。哎，为什么失败了？你看，好吧，可能是马有问题。哎呦，这么大，我应该坐哪里修？坐等他呢？哇，这里有吃的耶！我在这里等他们，里面可以坐吗？好，谢谢。好。好。哎，扫不起。很卡吗？确实好像有点卡。是我卡。这个酒店它就是有点卡。苹果的手机信号就是有点差，这怎么上去啊？我不会坐这个电梯吧？这电梯。这电梯怎么上呀？哎，为什么只有？我上来了。我上到七楼了，你在哪一楼啊？我怎么上到七楼了呀？好吧，好吧，好吧，你什么时候那个？我走错了。
确实有点憨，兄弟们。上不去吗？你最高吗？这边下不去啊？那不是，那这怎么怎么？这面。他要刷门啊！我真的是服了他了哟。用刷卡才能上去。气死了。我服了你这个老六了，要刷卡才能上去啊。好吧，我在七楼等你了，我就不上去了，我就在七楼。有点丑啊，怎么回事啊？怎么有点丑丑的呀？有点丑，怎么回事呀，兄弟们？嗯，有点丑。有点丑丑的，是怎么回事？谢谢叔叔，感谢我叔叔。还没有见到人啊，对，他还在化妆，这个老六。榜一大哥，对呀，被你们都知道了，就是榜一大哥。给你们看一下我的穿搭，好不好？
你怎么穿成这个样子啊？啊？你怎么穿成这样？这不是很正常吗？就经常吃饭的衣服呀。你拉低了我的颜值了。你放屁！我怎么拉低了你的颜值？拉低我颜值了？你怎么穿成这个样子啊？这样子很正常呀。拉低我的颜值啊！把口罩摘了。不要。没事没事。我就随便撸了个妆。哎，你跟直播一点区别都没有。真的吗？嗯，真的吗？嗯，你跟直播一点区别都没有。怎么不分点美颜给我？真的假的？真的。他们都说我直播，他们都说我直播不好看，哎，无所谓了，戴上一点区别都没有，亲一下。哎，别把我的粉脸上粉给擦掉了，我 thank you 了。等等 hello hello hello。这是谁呀、啊？你是谁呀、啊？我是爸爸。你是谁？你是谁？我看一下，我帮你们亲测一下奶油米的身高啊。嗯，不用看了，很大。可以，非常 nice。你怎么今天穿成这个样子啊？我每天都穿成这样啊，我这是我每天的穿搭，我每日穿搭就这样。你怎么穿成这个样子啊？这个样子是什么样子？这是谁？这还要比吗，兄弟们？这要比吗？这不用点，请你没有，因为我今天的衣服比较宽松，所以这不用比。谢谢。再别说了，真的。这还要比？你不带包？带了个小包。走，我们出去吧。你吃饭了没有？我其实没有吃，不是往这边出去，这边。你确定能下去啊？好。好看吧？好看的，好看的。把口罩摘了吧。可是长沙不是，我都没戴口罩，你怕什么？你们都要来做活动，你还戴口罩做活动？也是，那我不戴了。炫宝好看，可不嘛。Hello， 这是美女啊！再别说了，家人们，点个关注，给点个关注，点个关注，是美女啊。我以为你要穿的稍微性感一点，请你穿的好看一点好吗？这不好，你们兄弟们这样好不好看？哎，请你穿的好看一点好吗？好看吗？你说这好看吗？除了长得好看之外，没有一个地方好看。哪有，明明就很好看。除了矮，没有，除了谁？我比你高，你高这么多。你多高？你多高？我一米五啊。我是你大概一米五八左右。是不是一米五八？从后门进来了？我没有从后门啊，我绕了一个圈。绕了一个圈。嗯，后门其实我也知道在哪，但是一下子给我整懵了。我本来一开始也是在后门的。两个老六，这是谁呀、啊、这是我锁子哥。解锁到了吗？到了。请你下次穿的好看一点，谢谢。我靠，大家不都这么穿吗？你看谁出门他不这样穿，穿 T 恤就不好看吗？家人们，穿 T 恤好不好看？他是我的家人，不是你的家人，谢谢，谢谢。那我走。我家人们喜欢看性感的，性感的，看这个不就好了？看我旁边这位就好了。宣宝可以的，宣宝好看的。
我也知道。好看的好看的，你比直播好看，你也比直播好看，那肯定必须的，那不是必须的吗？你比直播，你比直播看起来更有让人想保护的欲望，那不是必须的吗？兄弟们，这不是必须的吗？我们打车去哪？还是走路去？走路啊，就在那里前面。我其实昨天跟今天吃了差不多了。你吃什么啦？我吃了挺多的，我还点了份外卖呢。就是这边不是有一个海鲜什么的吗？我就点了个外卖。奶油米多高？我一米五。那个轩宝一米五八，我四，哪有一米五八？你顶多一米五四。我一米五八，兄弟们，顶多154，好吧？一米五八。欢迎子琪。我也觉得别解释了，跟本人没有区别，真的。别解释了。Okay. 我没有挡镜头啊。其实我都经常迷路，你知道吗？每次吃完饭，怎么了？我说每次吃完饭都找不到回来的路。往这吧。这边可以直接过去吗？可以吧。走吧。对着轩宝呀，别，我对着呢。你在哪里呢？我必须得对着我轩宝呀。哪里太阳？毕竟家人们喜欢的不是我，喜欢的是靓妹，喜欢的是美女。他们看腻我了，他们看腻了，整天对着我的脸，对着我这盛世容颜都已经看腻了，哎。怎么会呢？奶油米怎么会看得腻呢？800年看不腻好吗？好看好看，轩宝超美，你不能便宜了任何一个男人。你是不是在就是你不要便宜了任何一个男人，我跟你说。怎么个事儿？长这么好看，千万晚上不要出门啊。外面杀我是吧？外面色狼可是很多的，不像我，我可是很厉害的，我一圈一个呢。那像你这种弱不禁风的弱女子，那谁看起来更弱不禁风、啊？那出门可得小心点。谁看起来更弱不禁风一点？那出门就要小心一点了。旁边的小姐姐怎么这么瘦啊？对，她好瘦啊，她超瘦。我去，她超瘦。他们还老说我胖。他已经只剩骨架子了，兄弟们。他可能胖的话，你可能是只有臀胖了。没有，可能是胖的话没胖对地方，你知道不？他没有胖对地方。哪有？其实我觉得还好吧，该胖的地方也都胖到了。该胖的地方应该没有吧？我跟你说，但凡你要是该胖的地方胖到位了，你今天就不会穿 T 恤了。我明天就穿旗袍。你就不会穿 T 恤了，轩宝。我 T 恤怎么了嘛？你下次能穿多垫几个垫子。我今天没有跟你说，我其实垫了八个才有这种效果。我今天没有跟你说，你多塞一点。我今天其实已经塞了八个才有这种效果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我今天为了配你，我连垫子都没穿。你可以就是给我看一眼吗？我今天为了配你，我连垫子都没给你，我连垫子都没带。你带吧，你把垫子。哎，你不早说，今天把垫子取了，我就说，不能伤了我轩宝的自尊心。我真的会谢，好吧。我们去吃什么？你有什么想吃的？不吃饭啊。这个通道主是不是应该推荐一下我们去哪吃饭？去吃一盏灯吧。好。好茶呀，没有茶。哎，我今天不应该这么打扮，居然这样打扮显老了。为什么？显得比较成熟啊。我哪知道你穿这样出门？你要穿这样，我肯定配你。我就穿一个那个垫八个垫子，屁垫也给我整上。哎，你咋不垫呢？你没说呀。你咋不垫呢？你没说你要穿什么呀？哎，你看了我直播的，你跟我说。我是你来的时候我才看到的，我就带了两件衣服。我真的是 thank you 了。
我真的是 thank you 了，兄弟们。我来湖南学会了两句湖南话。什么话？暑期气温较高，什么湖南话？人流量较大。从那里走呗。安全，妥善保管随身物品，注意防盗、防窃、防火。哎，要不带你去吃烧烤呗？想吃吗？没事儿，长两个痘痘有什么呀？你看这两个明显，那是烧烤。带你去吃烧烤，我们去天宝兄弟吧。去天宝灯里面是什么？一盏灯是香菜，天宝兄弟是长沙最好吃的烧烤。听你的，听你的，你听你的，因为我不是。那我们打车、啊。打车去天宝兄弟，好吃吗？烧烤还有菜，还有那个，我都行。那我来打车吧。打车，有那个滴滴没有？有那个。下几日安打击整治百日行动，期待您的支持。你为什么不走啊？平安稳定。你都直播了，我还直播啥呀？我朋友搜不到你。你直播了，我就不直播了呀。怎么了？去天宝。乘客你好，欢迎乘坐长沙的汽车。你出息一点，吃点贵的。你能不能出息一点啊？开个灯好吗？不是。这不是出不出息的问题，不是你带我去吃吗？能不能出息一点、啊、那我们吃什么？那我们要不吃那个什么吧，吃臭豆腐吧。能不能有出息一点？我不知道长沙有什么好吃的呀。大概多远啊？没多远是吧？我好像记得没多远。噔噔噔噔，黑漆漆的，因为是在出租车上，好黑呀、啊，是好黑。能不能过了五星再让我买单？谢谢。过了五星。对啊，不是应该你请客吗？你是我请，我请，我请。那我要吃贵的。他们过了五星，我请。我要吃贵的，我不想吃烧烤，兄弟们。然后兄弟们，我不想吃烧烤。你不早说，我们去吃。那我们去吃什么？吃淡一点的吧，吃淡一点，吃淡一点的，嗯，那就去吃一盏灯，香菜也很辣，没有淡的，辣的，有没有那种稍微好吃一点的？在长沙就除非吃小龙虾呗，你在长沙不吃小龙虾？我吃了，你吃了？嗯，香菜你吃了吗？吃了，我第一天来就吃的香菜，那长沙没有吃的了啊？长沙没有吃的了啊！海鲜我也吃了，你在哪里吃的？我点的那个外卖，那个熊小子。你吃海鲜的话，这里的海鲜都不正宗。你要去，哎，你要不就别做节目了，跟我一起去找我们锁子哥吧。海鲜我们不是我们不是。做什么节目啊？做什么节目啊？做什么节目？趁黑。哎，好奇怪啊！我就好久没有出来吃饭了，是不是不习惯？不习惯，习惯啊！哪里不习惯？好久没出来了。那有。很久没出来吃饭了，其实我也很久没出来了，是吧？没有，我是说我没有出来吃饭。你是自己做吗？你点外卖吧？我从来，我很少自己做，一般都是点外卖，要不就吃点，那就是啊，淡一点的东西，那就是了。你在长沙没有玩什么吗？我去了岳麓山。你就只去了岳麓山？对，我去了岳麓山，爬了一下山，凌晨三点钟之前吃了小龙虾，然后我就去了岳麓山，爬到了早上，然后回来睡觉补觉，然后又吃完就继续睡。我来长沙的第一件事情先睡6个小时，因为真的好累啊。
很累吗？很累。从江西到长沙很远吗？不远，一个小时半。但是坐车，我是最讨厌坐车的人。你知道吗？你知道我多困吗？我是晚上弄完了，然后第二天白天起个大早来的。起了个大早来的是吧？那你们这个活动是天天自费给你们的吗？还是官方的活动？官方的活动。嗯。哦。没有，这里面光不好，这里面光线不是很好。光线不好，光线不好。你也很瘦呀。我还瘦啊，你可别说我瘦啊。小小一只。我不瘦的，很胖。是吧？没有你说，我的才粗。你可别这样，你看你的大腿这么白，你摸够了吗？没有。兄弟们，他摸我腿，大腿好白。你们看他摸腿，这不得比一下呀，这不得摸一下呀。真的，你的腿哇，你还做了美甲？我之前做了，就是你的美甲不好看，有点土。没有啊，我觉得挺亮的，我就喜欢这种亮亮的。真的很土，你看他还没讲。哪有？不觉得很亮吗？我觉得挺亮的。有点土，真的有点土。那是因为你不懂。哪有人？那我确实不懂。对，我的审美就是这样的。你的审美不一样。我觉得还可以吧，我喜欢这种亮亮的东西。是吗？太平古街，这是 iPhone 14吗？这是 iPhone 18，这是 iPhone 14。兄弟们，你好有钱哦！你有病吧？你要是能给我买一个就好了，我已经两个月没上班了。你是不是有毛病？叫锁子哥买，锁子哥又不是我爸。我已经摸过了，兄弟们，我已经摸过了。锁子哥又不是我爸，也不是不可以。哎，我的手机在这里。太平古街在哪里啊？太平老街吧。待会儿去啊。嗯，行，带我一起去。我运营说太平古街挺好玩的。不好玩，就这里。对，就这个地方。嗯，就是不好玩，都是卖东西的。你可以买点臭豆腐回去。我不喜欢吃长沙臭豆腐，好难吃呀。我不喜欢吃臭豆腐。我不喜欢吃长沙的臭豆腐。你不喜欢吃长沙的臭豆腐？嗯。你喜欢吃哪里的？江西的。除了长沙以外，所有的地方都喜欢吃。我真的是 thank you 了。他说他不喜欢吃长沙的。我上次去那个坡子街吃的臭豆腐就不是很好吃。我真的是 thank you 了。但是我是挺喜欢吃臭豆腐的人。我不喜欢吃。就在这里吧。哎，不在这，是在上面。好黑，这里面好黑。这里面是好黑，对，人都看不见。但是你可以看清你。哎，你为什么不好好上班呢？你有天天播吗？我每天都在播。你问他吗？我每天都在播。你每天都在播？对啊，我星期，你知道我前两天多惨吗？前我前两天每天收40块钱，我搁那儿，我还不能心态爆炸，我还要坚强面对。哎，你为什么这么惨呀？我不知道呀。我跟你说，我要是你的话，我就不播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不40块钱？可是你来我这，我一天给你100块钱，我真的会谢啊。你给我做饭搞卫生就好了。那你太好了吧。你100块钱这么多吗？那你对我太好了。还可以啊，还不错。你对我太好了，真的还行。你会做饭吗？还行，我会做蛋炒饭。你只会做蛋炒饭？还有会炖汤，什么汤我都会炖。那你可比我差多了。我又会做饭，还会搞卫生，还会洗衣服。我还有一个技能。我还有个技能。打扫家务。我还有一个技能。你可别说了。我还会玩手机。那你可没有我会。你可。我又会做饭，我还会搞卫生，还会打扫卫生，还会洗衣服，还会整理东西。挺好的。还可以吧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不知道以后哪个娶了我，真的是享福，是吧？对。
旁边这叫轩宝。嗯，你的房间号是多少？我的房间号，我直播间也没有多少人，这600个人机器人，7828414。你能不能说快说慢一点？7828414。嗯，快到了，下去就到了，这就这个吗？汇景城。嗯，那里好了，可以。就这个。谢谢。谢谢谢谢谢谢。多少钱？不直接那个吗？就是零机一机。出租车你不是打的网吗？这十一是吧？啊，对，11块钱。这出租车。电子支付未启用，请用现金支付。啊！谢谢。这是零机一姐，你是零机一姐吧？我不是，我不是。你是零机一姐。我不是，我不是。你是。哪个一姐一天播40块的？你告诉我。零机一姐，我跟你说，40块钱可能是大哥没找到。我工会，我工会是百秀。所以你是百秀一姐吗？啊，对掉了，还行吧。现在不是了，现在拉了，现在没播了啊。百秀一姐可以的，兄弟们，还没火呢，咋还没火呢？天宝，我是还没火呢，火了再说呗。轩宝，轩宝真好看，你也好看呀，真好，真美，你长得太浮夸了，真的，你太浮夸，你应该去，你应该去选秀，你别这样好吗，行吗？你别这样，咋这么好看？你应该去选秀，你正常一点，上去吗？上，三楼。三楼，扫一下码。几位两个。小龙虾没有了，全部都没有了。主播呀，我不上镜呢。他说我不上镜呢，都没拍他，他以为你可能正对前面吧。你是不是开美颜了？肯定开美颜。酸 Q 怎么可能不开美颜啊？对前面，那炫宝呢 ？Hello， 兄弟们，炫宝可真美。去吃饭。两个大哥。灌倒，然后说没钱。走啊，两位。哎，他这里挺好吃的，这个地方。就是这是坐前面。就是必须要坐在就是跟别人一起的地方吗？啊，没有啊，就前面那边坐。轩宝，我好钱包，是他付钱，不是我付钱，他付钱。我怎么可能轩宝付钱？对呀、啊，他来南昌就是我付钱，懂吗？东道主。谢谢。我想上个厕所，我最近肚子好痛呀。去吧。我说他肚子。每次都是这里好吃、啊、我每次来到这里都是，我很喜欢吃。
不是呀，锁子哥，这不是，这是一个，这是烧烤的地方。在这，对啊，悠悠好喜欢来这里吃。没电啊，这么有电、啊、哎，这个怎么这么奇怪呀、啊、这个给我弄了这么多东西，我真的是他怎么还不来呀，点了好多，点了吃什么？
你点了什么？我点了，我们晚上的话就吃点补充蛋白质的吧。这么专业吗？这么专业吗？啊，他们说你是不是去垫了？没有，我垫什么？还是平的，很大。点了这些，你还要不要吃牛腩炖粉条？我不想吃粉条。你不想吃粉条，那不点。那你想吃什么？想吃反正就可以吃。这个小小黄牛肉吃吗？牛腩炖粉。你点了些什么呀？我看一下。鸡爪瓜牛肉萝卜。这个我不吃。我吃啊。可以就这样吧，我们两个吃不完。你吃得完再点一个吧。已经很多菜了呀。再点一个。你看你想吃什么。太多了吧，点一个汤吧，我想喝汤。丝瓜不是汤吗？那就有蘑菇吗？没有蘑菇。那就这样吧，我觉得可以。那来个青菜吧，来点素的丝瓜。这个丝瓜不是素的吗？是汤呀。你还要素的是吧？那算了，就这样吧。已经点了，那就这样。我们吃点清淡的吧。没有清淡，这全部都是烧烤。但是自己挺好吃的。你那个玉米是这样的玉米吗？一串的玉米吗？一串一串的。我以为是那种汤呢。不是。我看一下，再点一个。说什么？他这里有没有推荐的好吃的东西？没有，就这些了。这个豆腐是真豆腐吗？麻婆豆腐很辣的。你看他那个，看一下。你要吃吗？还是我们就点？就是有点辣，可能。看他这个样子，就是你想吃的话就。我们点了好多。没关系啊，这不多。那就再点一个，点一个。可以。Okay.我都是想长胖的人，先吃饭后结账。我的碗，我给你做一块。好，你给我做一块。就做这个是斜角吧？不要做斜角啊，是整点的。有点渴啊，你想吃什么？想喝什么？想喝点。他这有什么吗？对，我们没有点饮料，点个饮料吧。可以加吧，我们点了。可以加，肯定可以加。傻瓜，肯定是可以加。他们好作呀！我跟你说，我是直播我才这么作。我现实生活中很 man， 所以现实生活中可以更作。我直播才这么作啊。只有酒水啊！我想问一下有没有冰块？对，我杯想吃什么？人家想吃那个柠檬茶。柠檬茶是吧？好，帮我吃。谢谢老公。不用客气。真的，你真的太美了。今天晚上跟我睡吧。啊，你不会对我做不好的事情吧？请问你们这边是有点一个美吉卤鸡爪跟清炒丝瓜，还有一个。麻婆豆腐跟香饭牛肉切碎的东西，还有大串牛肉跟玉米大串牛肉。是的。好的，那我们还要再点。我老公买单。好的。还是他这里。因为我觉得全是太甜了，我不喜欢吃甜的。我这喝个，你喝什么？我喝绿豆沙。那我要跟你喝一样的。你要跟我喝一样的。那我也喝金桔柠檬茶吧。那我还是喝这个茶。我 thank you 了，没看到这个。好。
我还想着两个人点不一样的，两个人点不一样可以互相喝。对呀、哦，那赶紧快关闭重点。都点了，可以重点吗？你跟他说，小哥。哎，我们可以重点吗？就是点了两份饮料，就是说我老公说他不爱喝那个绿豆汤，他要喝一个金桔。我刚下单了，就是要换的。对，你要换什么？我换一个金桔柠檬茶，就是把绿豆沙换一个金桔柠檬茶，就一杯绿豆沙一杯。因为我老婆她说她想喝那个对金桔柠檬茶，我想喝绿豆，主要是我老公比较宠我。可以吧？啊，谢谢，好，谢谢。我也每天看他的朋友圈，真的妈了，妈了。小哥其实没有，小哥其实很开心。小哥暴击。我虽然 Q 了，等一下把那个口罩还给你换就行了。我的筷子掉了，可以帮我拿。你们两个四口，好，谢谢。没事没事，谢谢。社交恐怖症，哎呦哦，哪有哦？我想，怎么了？想喝什么？哎，你坐近了一点，我怕你等一下。那你再过去。没有，我这样子。可以，可以吧？这样子。吃饭，吃饭。烫一下，来开始烫一下，我来。老婆的分内的事情，老婆分内的事情，那肯定是我的。老公你好帅呀、啊，给你捏捏，辛不辛苦，累不累？哎，上班太累了。那晚上我好好服侍你吧，老公。可以。掉美颜啊！我没有美颜呢、啊，这美颜到没事，你有没有多好看？没有美颜、啊。谢谢。刷超火能大摆锤吗？刷超火能大摆锤吗？你我没有美颜呢、啊。为什么？美颜都到你那里去了。你看，你装一下。三分熟冰，然后你们这是绿豆沙是吗？对，然后你们的金桔柠檬茶是要冰的还是常温的？常温的还是冰的？冰的。冰的。能喝冰的吗？不能。你不能喝冰的。不过这个也是冰的，无所谓，我今天喝了冰的，没关系，就拿冰的吧。冰的吧。我那不得刷十个吗？不合适吧？还是别，这样就这样。我是不怕的，我就怕你。没关系。偶像包。我没有偶像包裹，我自己没关系。你好贴心啊，老公。那我们就我们就我那什么，那就不是说不关嘛，可以。哎，这个打不开，打不开吗？我来，打不开。啊，他怎么是这样？你打开哪里？插进去，他插不进去了。插不进去，我来。哇，你好厉害呀，老公！还行，还可以。妈了！好喝吗？好冰，好冰啊！我给你吹一下。好冰冰，你俩简直素素的要死。这个店里的人会不会觉得我们俩是异类？坐坐，坐坐。
待会儿谁买单？你待会儿，你待会儿。嗯，欢迎欢迎 PPK， 欢迎我浅浅，谁买单？谢谢我们晴，感谢我晴。我买，你待会儿，待会儿跳个大摆锤。赶紧去跳，晴，你去跳。谢谢晴。骗你，觉得你们两个刚放出来。笑死我了。可以把旁边的妹子介绍给兄弟们，我可不敢，这是我的老 baby， 这是我的老公，吃吃吧，会不会太辣了？我僵死，如果辣的话，我给你舔一下，够了，够了，怎么又没美颜了？我的天！没事，你没有美颜也好看，没关系没关系，无所谓了。哎哎，看这个没有垃圾桶，没有装垃圾的盘子，什么？没有装垃圾的盘子，你跟他说一下，让他弄一个弄一个袋子，一般都是有盘子的。看他们两个人也开始搞局。谁在附近？我给他套个麻袋。我觉得他们家的鸡爪真的好好吃，谢谢谢谢。谢谢班卡，他们鸡爪可以，还行，一点都不辣。嗯，都不是那种辣的，香，是那种香香香麻香麻的，有股有股那个。有没有垃圾袋呀，小姐姐？有没有多拿两个盘子过来吧？那么不用吧，我们就拿这个吧。好，就拿这个吧。不用不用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我来帮你插吧，老公。好的。老婆最棒了。谢谢老公的夸奖。哈。哇，老婆今天可以哦。好，晚上好好奖励你。来，喝水。嗯，放在这里。这个可真好吃啊，你多吃点，这个补，美容的。好。丝瓜，对，丝瓜是美容养颜的。好吃吗？还可以啊，这个汤还可以。如果想
爱吃丝瓜，丝瓜很好吃，多吃点。多吃点，这丝瓜可好吃了。菜来了，算了，放这里吃，放这里好爱吃。那我们得相伴流露。把这个给我换成这种小盘，换成小盘子可以吗？买一个这样的新盘子来就好了。哇！那我们得搬这，搬这，搬这。好吃，吃点牛肉呢。不要放上面，不要放上面。宣宝瘦，他们说你瘦，把胸给他们看看。瘦吗？出门多垫一点，你不垫，我垫了八个。你不是垫十六个吗？十六个有点。来，老公。嗯，老婆喂的牛肉好不好吃？好吃。老婆喂的就是香。小心点，不要吃到同伴了。好的。下面带香茄子，还有香味大串牛肉，放这儿。我们这个点的有点多了。宣吧，这是我跟奶油米的第一次会面，对吧？去年还记得吗？去年，去年，去年约了去旅游，嗯，结果你割了我，漂亮没？漂亮没？是啊，我衣服都买了，你割了我，我比基尼都买了，买的还是可以出去玩的。会睡一起吗？你要不要跟我一起睡？可以啊。行。你带衣服来了吗？我这儿。那你那也可以，我们去外面橱窗买一件。
可以。我今天晚上就替你们试一下。这个好吃。茄子，拿夹得到吗？夹得到，我手很长的。哇，好长！哎，我夹不到了，我要老公帮我。来，宝贝，多吃点啊，太瘦了，这么大一口呢。多吃点，太瘦了。太大一口了，值。我没命了，你快！差点死了。我缓一下，我缓一下。呛到了，呛到了。哇，这个有点辣，就是有那种呛的感觉，是呛的。应该是撒了那个椒胡椒粉。你要是喜欢再点一个。哎，别了，一碗都吃不完。还有一个没上。我就说有点多了，我俩吃太多了。没事，我吃点太瘦了。我真的一点都不瘦了，我这个身材比较正常吧。太瘦了，吃牛肉，这牛肉他们家牛肉也挺好吃。没怎么逛过，没怎么逛。对，是我。这是轩宝。轩宝，奶油米。我老公，他们都知道的，他们都知道我，都是我老公，不一样的身份。体重都是维持在100几斤左右，我很少会吃东西会胖得很厉害，就瘦得很厉害，所以我小基数减肥很难减。我最近在减肥，其实他们知道的，我最近在减肥。
长沙在奶油米了呀，弥补我们去年没有去旅游的遗憾。我都请好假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跟我们老板说，我说要请假，然后我说我约了奶油米，然后怎么样，然后他说行，请的话你就只能请一次嘛，因为不能一直请嘛，就。哎，你们公司为什么请假还停假的？而且请假是要扣钱的，一天200块的。啊？很严格。工作很严格。你有签字费吗？没有。那你们工作很严格？是很严格，就比较很多规章制度的。以前我们，火烫，很烫，烫啊，还烫吗？烫，还烫，你少那个点，我还以为你吃到那个了，吃到舌头了。以前我刚进我们公司的时候，我那个时候104斤。我们公司是不能胖的，胖一斤是罚200块。我那个时候一直瘦到了94，你知道吗？一点都不敢胖，真的，胖一斤200块。就是他会控制你的饮食，不让你吃东西，也不是不让你吃，会让你不能吃油腻的，对。就是反正你胖了一斤就200块。哇，你们公司好啊！每天都要称体重。要我公司这样就好了，你就不会变胖是吗？嗯。韩国女团的标准，你们公司老板挺好的。也还行，挺好。我公司老板确实挺好的，很棒。你没发现，其实你挺能吃的。我很能吃啊。真的很能吃，我超能吃，我可以吃一天。这个是我的饭量，但是你能吃这么多？你们扣一分罚100，对，运营要罚500。啊？嗯。上次我户外扣了一分，我运营罚了500。跳舞呢？跳舞就是跳舞啊，你公益了就要扣很多钱的。简直就是离谱，他爹给离谱开门，离谱到家。你这种的估计扣没了。我这种的估计都不能去你们公司、啊。扣没了，要扣没了，真的。菜菜，欢迎菜菜。那真是离谱到家了。还好习惯了呢。好离谱啊！是啊，好离谱，我也觉得好离谱、啊。哎，不过还好了，他也很人性化，就是也没有那么严格。我们老板人还不错、啊，真的。你来的话，他肯定会非常欢迎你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有多欢迎呢？特别欢迎，给你拉红裙的那种。真的吗？嗯。这个肉末还可以，这是肉末吗？嗯，这是辣椒末吗？不是肉末。规定很严格，但管理很人性，对。就是说是这么说嘛，但是也不是说一定要扣你的钱怎么样的。那挺好的，就不能让你胖得太过分，不能让你对自己没有要求，就是这样。旁边是轩宝，优米的运营2000工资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每个星期我每天都要扣分。那你运营没钱了？我什么时候不扣分呢？就是我不播，我不播我就不扣分，我只要播我都要扣分。你懂我意思吧？你运营在直播间吗？这个菜菜就是，菜菜是你运营。菜菜，
那我们不会。但是我们跳槽吧，我们去邻居吧。但是我们运营挺好的呀，就比如说我中秋节什么的，他会帮我送东西，然后会帮我买衣服，会就是生活上无微不至，就是很好。菜头，你听到没有？明天过来给我搞卫生。对，他会帮你搞好卫生，真的。嗯？点那个。哪个？哎，对，这个点慢请求。嗨了，我在吃东西。哈哈。我们在长沙。长沙。对，我来见奶油米了，还要做活动。他在长沙吗？谁在长沙？猫哥。猫哥哪在长沙？你不在长沙呀？输了你跳，我不要。输了你跳，你跳，这是我买单，猫哥，我跟你说，这是我买单，谁送他跳？谁送礼物？输了他跳了，猫哥，输了，输了奶油米，输了让奶油米跳，让炫宝跳奶油米跳，跳那个大摆锤，让他跳动感光波。对对对，他来参加活动，咱们这样有没有上一上的？求求啊！就这一把兄弟们，年度不打了，就这一把兄弟们，就这一把，年度我们不打了，就打这一把，打这一把。我也没听过。吃的，跟你吃的啥？我们在吃香菜呢。在香菜馆，是吗？我还没这样呢。没关系，我会保护他的。嗯，不可以，不可以。鸡汤怎样？有轩宝给我撑腰呢，我给他撑腰呢。要吃肉，来，我帮你，我帮你，我帮你。脏了怎么办？怎么办呀？怎么办？脏了，擦不掉。怎么办？太大了。谢谢我们菜菜，感谢我菜菜，菜菜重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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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我菜，谢谢我菜，谢谢菜菜。以下那个游戏，还有，哦，这里这里啊，哦，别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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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！哎呀，弄脏了怎么办？弄脏了，弄脏了，怎么办呀？哇，这是什么礼物？香橙，平南，平南相望呀，平南相望。啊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啊，谢谢，谢谢菜菜的平南相望，感谢菜，谢谢我菜。发财了，发财了！今天晚上有着落了。今天晚上这一单奶油你请吗？今晚这一单我请。没关系。谢谢。我跟奶油米比较合拍。还真是。八，我一来你家一米就出来了，三点一米。他过来的，我过来的。
对，我过来做活动，正好明天19号。这个月活动很多，旁边的看。不能让别人看。哎呦，说的跟真的一样。哎，这个，我差点就信了，什么情况？你们家520块钱就不上了是吧？看不起我们？输了就让猫哥空降长沙，输了来我这，空降长沙，输了你要过来。输了就过来，没事，你来了你再滚。兄弟们，推他，加油！推！咱们推个塔，兄弟们！推塔呢？邯郸臭豆腐好吃吗？好吃的，那必须好吃呀！推塔！不行。兄弟们，我们推个坦吧！求求了！推个坦吧！求求了！还不开心呢？怎么样？啊！你推上了，完了！不用怕，大哥，我摇大哥，我好害怕呀！不用怕，我没有大哥，我摇谁？不用怕。好，谢谢。桃子酱，好，我说这个桃子酱超好吃。谢谢。紫苏桃子是哪一个？还没来。哦。啊，谢。冲呀，兄弟们，冲！梳子。留着，阿姨，等一下可以帮你洗。可以洗啊。看到，你看你底下好大一个。谢谢。你现在洗了，等一下。好啊。不脱嘞，现在是在干洗。可以在现在洗。哇。你洗剂是吗？我专门有退油。好的，可以，我等一下去。这个店可以，这个店还可以帮忙洗衣服。推荐你们那个天宝兄弟。对，是的。我们守个塔吧，守个塔。兄弟们，咱们守个塔了。年度我们不打了，就打这一把。怎么可能打？救命！哦，对面冲上了。打赢我们脱衣服去洗室了，大洗衣服。我们去洗衣服，他能说脱衣服，洗衣服。正能量直播间不能说，我们去洗。我们还洗打赢了。户外是有点卡。几天？三天。明天开始，今天19、20。洗衣服不脱衣服，冲冲冲冲。小妹儿，哎呀，谢，我走那边。凳子不要移了，给他凳子都移了，不要你踩。修好了，修好了。我修好了。我是长沙的。好了。对，他是。赶紧给我拉票，还有我们差不多，我们的票差不多，我们坐吧，我们守个塔，守个塔好了，守个塔。嗯。但是，哎呀，她很漂亮。谢。女孩子，姐姐，一个姐姐在帮我们洗。是阿姨。是白衣服。阿姨，赶紧给我拉票。就，我不是吧？就这么点。就差你们都不知道救一下。罚什么呀，猫哥？惩罚什么？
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挂吧。可以了，谢谢谢谢谢谢，有没有干的干净？谢谢，要不要帮你推一下？谢谢，谢谢，赶紧吃，慢慢吃，好卡啊，是有点卡，刚才连麦有一点点卡。谢谢我菜菜的平台相望，你要不要拿出去挡一下吧，拿个纸垫垫一下，你给我垫，还有这个垫在腿上。好啦，好，好啦，谢谢老婆啊，亲一个。吃这个，我也胖了。我把它放到垃圾桶里面，你让我吃啥？每次都会吃到衣服上，对，我每次都会吃到衣服上。你太，你喜欢往前趴对吧？没有啊。胖了。太大了，太大的烦恼。慢点吃没事吧？没人跟你们抢，来干一杯。我想尝尝你那个。你今年多大？18是不是呀？368D。我说你年纪，什么368D？我今年刚成年，18岁。嗯，好小啊。是的，我刚毕业。我们都只做好。哦，好，谢谢。放这吧，这个拿掉吧。把这个拿掉。谢谢，这就是那个桃桃。对，看大了不好，瘦一点，下次别垫这么大了，还不错。它这个是腌的吧？感觉有点像腌的，应该是腌的，拿糖腌的。好小，我去，巴掌脸，他真的巴掌脸，别追了吗？真的很小，你脸真的很小，你俩真是够了，播一个，你要我播就播啊，刷个超火再播，是吧？有道理，还是你不能轻易满足他们。原来是这样，我就对他们太好了。嗯。好吃吗？好喝。好吃吗？好吃啊。好吃是吧？别把美颜挡了，没关系啊。
怎样？本人更好看。他们就觉得我们就是靠美颜。不用理会，他们就觉得我们是靠美颜。就我发现，其实主播都长得挺好看，真的吗？嗯。你有没有见过那种就是不好看的主播？多好看！我的美颜。哎，美颜又掉了。你呢？你有没有什么喜欢的长相？我喜欢那种冷艳型的。冷艳型的，比如说呢？一个回答的应该是。旁边妹妹好喜欢啊！喜欢赶紧去点个关注，刷个超火。刷不超火？七八二八四幺四，我马上加你。七八二八是吧？七八二八四幺四。特别好看吗？没有特别吧，我是不是觉得还不错的有。我头发本来就很多，我的头发是过多了，他头发也很多，只不过他扎起来了。我美颜又没了，把我挡住。有了，他头发也很多，他因为他扎起来的，嗯，他扎起来的。我的话是真的好多，很厚，太厚了，我不喜欢，我去打薄了。我喜欢那种就厚起来能飘起来的那种头发，就很飘逸。我喜欢，就是，算了，我感觉这个话说会得罪人。就是他只限于他在直播里面，就直播间。见过他吗？那个有一次户外的时候，他自己开的直播，我看到了。我觉得。我知道，我没有买这么大。但是感觉，因为我看到他就是之前播户外嘛。
但是能看出来，但是其实也还好了。他们以为我们在传播什么秘密情报。没有镜像，镜像。你直播间是镜像的吗？待会去逛街吧，好，多那个，我去消耗一下卡路里。他们说我这么洋气，还垫个餐巾。这是我垫的，当然要洋气一点。我们家奶油棉。整个餐厅里面最洋气的只有他带了这个餐巾，其他人都没有带。低调一点啊。嗯，我们有的不能让别人学去了。你们那个什么，你们公司都是在公司播吗？还是都是线上？基本都在公司播，但是我是在家播，也有些人在家播，但是都是要去公司先面试的，长得不好看都不要，就是要看本人的。真的吗？其实真的。开车了没有啊，小妹妹？真的，你见到本人就啊？我说你见到本人就你就知道。什么？人很高，1.7米，81米。1.7米当中就瘦成皮包骨，就很瘦啊，就是那种平板的很瘦，但是确实很好看啊，穿的真好看。我不想变成那样，但是我没那么高。你不用收费呀，像我一样就好。哎，你不要摸啊！直播间不能摸，线下随便你摸，直播间不能摸。摸完我直播间没了。你有几分？7分。我也几分。摸完我直播间没了。我也吃饱了，买了单吧。
你不户外，我有看过你们。怎么样？一个抓的拖成什么一样？它不是拖，那个好爆，你知道吗？姐，你不会调？你不会调吗？它太爆了。那个太那个妆没化好，你好好化妆，真的吗？你看你自己看你那个妆，你自己看。那怎么办？你要去学啊！我不会化妆呀，烦死了。他长得这么好看，他不会化妆。你要像我一样会化妆，才有男人喜欢。那你能不能教教我怎么化呀？才有男人喜欢，每个人的脸是不一样的，那还要我教你？我是不是还要教你挣钱？我感觉我的眼妆是最容易晕的，特别是这个地方。我是不是还得教你挣钱？你个老六，要不你给我画一个？你个老六，哎呀，好啦好啦，我不会嘛。我还教你怎么跟大哥聊天，怎么赚钱，是吧？哎，你跟一哥播过？谁呀？黑人演播过。要带我一个保险妹妹。好的。如果低了也没关系，我可以洗。哎，我也觉得我的妆化得好草率，你看你的妆。教他流汗，撩汗。我跟你说，我连男人的手都没摸过，我教他撩汗。我连男人的手我都没有摸过的。你有摸过男人的手吗？肯定，他肯定有摸过。男人的手你都没摸过，你没摸过你爸？那是我爸呀，那是我的老 baby。哇，你的妆真的好看，上镜好好看。你看你的睫毛一根根的，好明显。你看我的画了跟没画一样。你的眼妆画了跟没画一样，真的画了跟没画一样。哎，可是贴睫毛很麻烦呀。是很麻烦，你知道我化过妆多久吗？30分钟。你刚跟我说的时候，我说下来接你的时候我才开始化妆，然后5分钟搞定。你5分钟就化好了，我化过妆要30分钟，5分钟搞定的妆容，已经不错啦，5分钟搞定了，我觉得其实也还行吧，能看。嗯，是吧？是能看吧？可以啊，挺好看的。右边的不会是素颜吗？现实能看出来，是素颜吗？你是素颜吗？没，好吧。其实我觉得你素颜不化妆没有什么区别。我说实话，我不化妆可能好看一点，可能比不妆还没有化妆这么好。就是，你是干皮，素颜，对，我素颜比较，我素颜会比较那个什么一点，看起来比较舒服一点吧。那你为什么化妆呢？因为让皮肤看起来上镜会好看一点呀。就是因为我会长斑嘛，你看我的脸，不化的话不行啊。好烦，上火了，明天就顶了这个痘去。娘娘，来挤了，上火，啊，好痛。水土不服，你去过武汉吗？去过。继续参加节目是吧？武汉我是去玩，我没有参加过节目。你有去武汉参加过节目吗？我上次去武汉参加节目，我那满脸麻子。满脸麻子？嗯。你过敏了？长痘啊，上火啊。天，你知道那个时候参加那个什么王牌舞姬的时候，等一下我要这样子。那个时候参加王牌舞姬，压力好大。我那个时候很瘦的。你压力大啥？我那个时候很瘦，你知道我为什么会有压力吗？因为我不会跳舞。他们都很会跳，我就有压力。你为什么不会跳？你不是舞蹈主播吗？舞蹈主播我只会这样跳啊。你只会扭。就是人家好牛。就是专业一点。对，然后我压力很大，然后一上镜，很多人说我。
说我长得丑，说我这也不行那也不行啊，然后我就那个时候我就特别焦虑，然后我就得了焦虑症。你焦虑啥？你好看就行了呀。不好看啊。我觉得你好看。那个时候就得了焦虑症，然后呢？然后就不想播啊。你为什么会这么想呀？真的。没有人说你是个歪嘴，我嘴歪吗？你看不歪，不歪啊。他们说我嘴歪，哪里歪了？一点都不歪。歪？你再跟老子说一遍。我跟你说，对待他们这种黑粉，你直接这样子，你再说，再说。这样怼他们，我跟你说，我都从来我都不敢骂他们，我都是对他们很客气，太好了。你千万不能这样子，你越这样子，你知道吗？我在直播间里，我就是感觉，你知道吗？就是我每次在直播间里，他们说什么，我都，就是我也，因为我如果真的很讨厌他，我就不想跟他说了，你知道？就你说吧，随便你，我就不想跟他说了。但是我不会吵架，我知道你是想那样子，你不会吵架，你是觉得。你不想理他是吧、嗯、但是我就不一样了，我也不想理他，但是他要说我的嘴没歪，他说我的嘴歪了，我要去纠正他，我说我们的嘴没有歪，你的嘴才是歪的，你的眼睛歪了，你看什么都是歪的，知道不？我直播间黑粉很多，我直播间黑粉超多，都没有，就只有我几个房管对我好，其他的人都对我很不好的。我不骗你，我不骗你，直播间就几个房管对我好，他们都不会对我好的。不玩，真的不玩，我看过了，一点都不玩。这只有我的房管好哥哥，还给我刷钱，还对我这么好。直播间好多杠精，真的。要不要去逛逛？肯定要去啊。哪要去？哪？我们去环星步行街。环星步行街。环星，这是解放西。你要不要带？不远。那带他去。可以，我们走吧，我们付钱去。啊！欢迎三帅，欢迎三帅。走不？等一下，走不，宝贝？走。我吃饱了，吃的撑的。我也饱了，但是其实晚上吃这么多不好。啊？我说其实晚上吃这么多不好。你帮我拿这个。买单，买单，扫码买单，扫码买，不是在前台买吗？前台也可以，前台买。我是吃饱了。喝啊，你不喝啊？我东西没地方放了，等一下我把手机放你包里吧。你把手机放我包里。你为什么不拿包啊？我拿了包呀。你拿了包，那你没想到会装这么多东西。好了。哇，为什么你的手机这么重啊？装了个手机有装了个铁吗？你是不是装了个铁？哇，这边也可以买吧，买单。好，走吧，宝贝。已经付了啊。不要客气呢。哎，我吃饱了，我就有点撑了。哇，好开心呀！今天奶油米带我吃了一顿饭。
长沙的一顿，等你再，等你下次来了，我顿顿顿吃。啊？顿顿顿吃。说了。等我发财了啊！明天入住奶油米家里面去。等我发财了。你往哪走啊？哎，我都吃的肚子大了。肚子是大的，好家伙，从后面拍应该会跳开的，是吗？你摸一下我的屁股，让你摸一下，好小哦，摸我的，哇，你的屁股好大呀！真的大，106，真的106，我不相信，哪大了？真的，没有我的大，你的这算什么？我晚上让你看我的。晚上让你看我的可以弹，谁的屁股不能弹？不是，是那种有波澜的那种弹。我的不可以吗？你的有点困难吧？我们三位，那个小龙虾没有喽？啊？没有小龙虾。那还有什么？好，蟹香菜烧烤。小龙虾没有了，卖完了。卖完了。对。要吃小龙虾的话，要明天8点多之前，因为今天。好开心，好开心。其实我很少出远门，我也是啊。你很少出来吗？嗯，几乎不出来。但是。哦。不好意思，老板。那小龙虾就没有灵魂。啊，你一个手机好重啊！有那么重吗？拿出来，我来。好重，就是像驮了一块铁一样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真的假的？你看，你取了之后就没有这么重了。这么夸张？那我放我自己这吧。哎，真很夸张，是什么原理？是吗？你手机怎么这么重啊？是不是手机里面安装了什么不该装的东西？我手机里面可能装了一个，就是那种，你懂吧？就是那种。我不懂啊，就是那种砖头一样的东西，不然的话有坏人，我们可以直接用手机砸死他。谁敢侵犯我们？啊呸！谁敢来骚扰我们？直接揍他，让他打得他我们亲妈都不认识。可以。哎，我们那边。好了，我放包里去了。其实我都没感觉有多重呀。你没有感觉，其实手机都很重的，特别是苹果的手机。你手机很轻吗？很重啊，像块铁一样的。打车，我们去。现在打吗？不是很近吗？不近哦。那我们打车去。嗯。这边应该可以的，你看有没有车。吃饱了，你看。我也吃饱了，肚子好大。我跟你说，我是属于那种很容易胖的人。这么小，你胖个毛线！真的，我一只手可以掐住你的腰。但我腰很，因为我骨架小。腰骨架真的很小，我骨架很小的，骨架很小，我是正常骨架。嗯、去哪个地方来着？去解放西，环线步行街。去解放西，是吧？啊、嗯。哎，等一下啊，宝贝。来。可以开个灯吗？我家。灯好黑。我灯要多点，我给你来吧。我的天哪，我凌乱了。你看我的头发。
把它关了就不会了。别让风吹乱了我的秀发。你的秀发。喜欢洗，刚刚走这里不好进去了。去那个。太平街口子上面可以不？啊，可以可以，去太平街口子上面。我们逛街就不播了吧。好，几点了？9:49。逛街就不播了，不能让他们看我买的内衣。我是湖南哪里的？来长沙。你就是长沙本地的吗？我不是本地的，上海的。上海的。邵阳的，上海的。我上海，我还在长沙干嘛？邵阳，长沙邵阳。嗯。没有去过。你们想看呀？这有什么好看的？女孩子逛街最无聊了。女孩子逛街是很无聊的，买一些瓶瓶罐罐的。哦、嗯。女孩子逛街是最无聊的。是的。梅罗，梅罗。回家才是重头戏。你家离这远吗？远。我听你说半个小时，我就感觉挺远的。挺远的，我家离这里挺远的。富贵还不能。富百一个超火，我们逛一晚上。一个超火逛一晚上，不带停的。一个超火逛一晚上，带你体验一下女孩子逛街到底会买些什么东西。这很轻的，没有那个重，是吧？很轻的。做生意很厉害，还好吧？邵东的妹子做生意很厉害。手链，你帮我戴一下。这个，算了，我自己来。怎么戴？我怎么知道？就是把这个。
你说你出门，你为什么带那么多手链子？卡吗？卡的不播了。